看到吗？里面那个芯变短了，里面这个芯有磨损了。那透过我们的维修履历，这个客人大概是2到3年的时间，他还骑乘3000公里，非常的短。我现在要帮他检查火星塞，因为客人大概2到3年才骑乘3000公里，那这个部分火星塞有可能会磨损的比较快。看到吗？里面那个芯变短了，里面这个芯有磨损了。检查刹车油，因为刹车油它目前已经2到3年了，那这个东西是定期每年会做检查的。刹车油定期更换，那可以让刹车系统的机件作动更正常，也可以让刹车系统延长寿命。含水量是 OK 的。行车安全很重要，机车健检找 Hanson。